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Make 大叔，今天就来到新店区安坑路二段的费雪咖啡。好，这一家店在这里是很有名的店家，那我们就来喝喝看他们的咖啡。然后这是这家店正面的样子。啊，其实我蛮少来这边的。好 ，OK。哎、欸，小姐你好。你好。哎、欸，那您是这边的店长吗？对，我是费雪咖啡店长。哎、欸，是您好。对。那想要请问一下，您推荐什么样豆子比较浓这样子？嗯，比较浓的话，可以看我们的生培。那这个是托拉加，对，那它会有一点就是黑巧克力的一些香气，就是比较属于是生培的部分。然后还有像曼特宁啊，或者是曼巴，其实也都可以尝试，就是比较重口味的部分。哎、欸，是。那哦，那它冰的跟热的都有吗？对，我冰的都热的都有。嗯，那其实我们还有一些餐点嘛，就是说可能像我们有一般的意式咖啡，那也有手冲咖啡，就是像手冲咖啡就是精品豆系列的。那其实像餐点的话，其实我们也有早午餐，那早餐，然后也有三明治的部分，我们早上有三明治。对，是。对，然后还有一些像厚片吐司，还有炸点心跟松饼，其实基本的这些都有，然后也有一些意大利面。哎，是，所以其实我们的品项是还蛮多的。哎，是，对，哎，好，那店长蛮可爱的哈、哦。哎，啊，那现在全下这家店已经开多久了？大概已经一年多了。哦，一年多了。对啊，在安坑这边，其实安坑这边应该没有什么咖啡厅嘛。对，那可能是我对面打八十度起，可是他们就是比较是一般口味的咖啡。那因为我们的都是自家烘焙的庄园的精品。哎，是，好，那顺便讲一下，因为这个店长本来是有戴口罩的，所以我怕说那个讲话不清楚，所以要求拿下来。啊，对对对，不会啊，哎，那您是只有假日才在吗？对啊，我主要是假日才会在。哦，是。对啊，假日就会过来。对。好，那我就要点。对，你有比较喜欢？你喜欢手冲还是咖啡吗？还是说比较调味型的咖啡？就是味道比较浓的冰咖啡。比较浓的，那要做就是手冲系列，还是说像我们的那个美式呢？还是说是冰滴咖啡？冰滴好啊。啊，冰滴其实我们的冰滴啊，其实还蛮受欢迎的。嗯，好。那帮准备一个冰滴咖啡。嗯，好。哎，谢谢。嗯。好。那你觉得这个咖啡搭配什么比较刚好？这样、啊？搭配什么点心比较刚好？什么点心哦？嗯、你比较喜欢吃甜的还是？咸食吧，嗯。咸食的，其实有一些，我们有一些炸点心啦，像就是有鸡块啊、萝卜糕、洋葱圈或者是鳕鱼块，这个是咸的炸的点心的部分。鳕鱼块是不是？对。好，那就点鳕鱼块一个好了，一份。嗯，好。嗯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那目前是只有这一家店吗？对啊，现在是只有这一家店。嗯，好，那希望加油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就请店长帮我拿一下，虽然看不太清楚了，但是那个 FB 粉丝团应该会有全部的 menu 嘛。嗯，对。好 ，OK， 谢谢。好，店长您请说。嘿。然后我们还有就是耳挂的部分，那这个都是我们手工现磨现包，所以像我刚刚也就是当场磨，然后当场包，然后最后就是会把它就是封起来这样。哦，是啊。对，那我们所有的精品都全部都可以做成耳挂。哦，是，对，但因为是手工啊，所以就是要有一些时间，所以一般我们客人订的话，大概要给我们个三天的时间准备。哎，对，是。那因为这样好处就是现磨现包，那它的豆子会比较新鲜，就不是那种工厂压的，那它可能可以保存一年，可是它就没有那么新鲜。哎，是。对啊。那可以看到那个磨豆的地方吗？磨豆的东西。哦，就用这个磨。哦，那哦，蛮厉害 ，OK， 蛮专业的。啊，对，然后只要挂在杯子上，或者是保温杯，那直接我们就是用那个热水，那你就直接向里面冲煮就可以。嗯，对，那其实像你现在就是上班族啊，或者是说有时候你可能没办法自己这样子去冲煮咖啡，比较费时，那这个是很快的方式。那因为豆子又是好的豆子，是精品豆，所以冲出来的风味也会比较好。嗯哼，对啊。那可以问一下，咖啡豆是哪里的咖啡豆吗？咖啡豆有自
加烘焙，可是就是有很多产区跟国家。哎，是。包括就是像伊索比亚呀，或者是瓜地马拉、洪都拉斯，还有巴西。其实我们的豆种大概有将近20种。哦，是。对，那分浅焙、中焙、中深焙、深焙都有，就看每个人的口味这样子。嗯，对啊。了解，嗯，谢谢，哎、欸，哎、欸。哦，那就是用这个压。对，我就是把它封起来这样子，对，就是可能它里面就是耳挂。那我刚刚磨好，然后就是把它装进去，然后就是再把它就是封起来这样。哦，了解，嘿。然后我们会把空气就是把它挤出来。哎，是。然后就直接再把它加热，然后把它封起来这样子，就是一包耳挂，手工耳挂。好，了解，嗯，谢谢。好，那这店内环境大概可以坐二十几个人吗？四五十个，对，户外的其实还有像包厢，可能应该可以坐到40位。哦，40位，可以带你们参观一下。哦，好，谢谢，嘿。哦，后面还有一个小包厢。哎呦，哦哦哦，好，那这边就是包厢的空间，对，就蛮适合那个可以开个小型会议的感觉。对，然后它两个桌子其实并排。然后也可以，其实开会啊，或者说有些私人聚会想要比较隐私的话，其实也可以包厢。但我们包厢会有个小低消啦，但是全部都是可以用餐的。哦，是。然后也会有电视荧幕，如果想要做简报啊，有些会议的话，你都可以使用。哦，是。那低消大概是要多少才可以使用？大概是1500。1500那还好。对，就大概其实一个人大概一杯饮料，然后加个餐点，其实都会超过。嗯，了解，谢谢。哦、oh, ，OK， 哈哈 ，OK， 哎、欸，好，那就是这样子，大概6张椅子的桌子2张，嗯 ，OK， 谢谢，嗯，好，那用餐区就是走一种算是工业风的感觉，都蛮有质感，好 ，OK， 好，蛮可爱的小店啊，然后还有这个韩式的那个三阳面、克拉面、香葱面，嗯哼，对。OK， 因为我自己其实蛮喜欢吃辛辣，好，所以就是店里就有摆这个，对，就是自己的喜好，就把它加进来。嗯哼，没有，就是有提议啊、建议啊，其实有些客人也还觉得还不错这样子，对啊，嗯，好，谢谢，嘿，那算是这个咖啡店有泡面是比较特别，对，比较特别一点，嗯。比较复合式，复合式，嗯哼，对，好，谢，哎，对，啊，这边营业时间还没问，哦，我们营业是早上7点到晚上7点半，嗯，是，对，然后礼拜一公休，礼拜一公休，对，嗯，啊，谢谢，好，那刚店长有介绍这个冰滴咖啡，就是从这边这样子慢慢滴下来，好，那这边就是所有咖啡豆的种类，可以按暂停键看，其实还蛮多样的，不闻说每个咖啡的香味，哦，就是哎可以。嗯哼，哦，这样子哈，很特别，就给我们看，然后也可以看里面的豆子，其实我们的豆子都是有挑选过的，哎，所以它就是不会有碎的豆，都是完整的豆子，哎，是它有个雪茄香气，对啊对啊，因为每一款的豆子它的风味会不太一样，嗯哼，啊，像如果说咖啡豆喝起来，如果说就是有所谓的坏豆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它可能会有坏的，或者是它没有很完整的豆子，那因为我们都挑选的，所以其实看到我们的豆子都是很完整，都是很漂亮的。因为我大蛮常喝咖啡，就是大概知道说，就是有时候咖啡喝起来会有腥气啊，不舒服这样，哦，对，那就是有坏豆或者是不好的豆子。对，没错。嗯，对，所以我们挑选还蛮严格。嗯，哎，谢谢。好，那觉得这个店长蛮用心的。哎，OK， 好，那就请店长帮我端这样。那谢谢。哎，好，那这个就是深海鳕鱼块，现在就吃吃看这边的小点心。好，先吃个原味的看看好了。嗯，嗯，还蛮好吃的。啊，店长也很亲切啊，所以这个应该给个高分不过分啊。哦，它这个蘸酱有点像是有柴鱼汁的成分。感觉是有点像日式风格，那就不麻烦店长了。啊，这样吃觉得还蛮好吃的。啊，那分数我觉得是98分。嗯，
大，就叫做小胡椒。好，总之是一个蛮好吃的小点心，然后也不油腻，很干爽。OK， 不错。好 ，CP 值还蛮高的，这个鱼肉蛮柔软的，蛮 juicy 的，好吃。好，这样不错，这边吃个小点心，然后跟朋友一起用个餐，不错。好，那再来就喝看这边的冰滴咖啡。嗯，哦，很香，它有一种这个雪茄的香气啊。是，如果喝的这一款冰滴，感觉是比较阳刚的咖啡。嗯，还有一点红酒跟榛果的香气，哦，蛮香的，很好喝。好，那这个是我朋友推荐的店家啊，确实蛮不错的。咖啡喝起来很顺口，嗯，好喝。感觉这个咖啡的感觉就像四十几岁的男性啊，然后这个成熟型的男生，有历练、沉稳的男性，嗯，好喝，哦，很顺口，也蛮好喝的啊，哦，很推荐，好喝。好，那这个是别的客人的餐点，我就趁机拍一下啊，这个是柠檬鸡嘛？对，哎，这个是柠檬鸡。好，跟这名称啊，浙香棒棒腿，我感觉这个蛮丰盛。对，就是有脆皮的，里面还有沙拉。哎，那这样一份是多少？这样的话，一份的话是180，还蛮便宜的。对，啊，然后其实还有一罐，还有一瓶那个乌梅汁。哦。对，那其实如果不要乌梅汁，也可以折抵换我们其他的饮品。然后这个茶冻，刚店长有介绍说是自己做的，然后上面还有红糖。这是黑糖。跟正，黑糖。OK， 蛮丰盛的，下次再尝尝看。好，那差不多该介绍都介绍到了。OK， 好，那这边就大概再拍一下，这个是咖啡豆的部分，好，蛮多种类的。这边是庄园咖啡，是蛮可爱的小店，马克杯350。好，那您说这一区是？这个就是我们的手冲区。哎，是。那如果客人有喜欢的豆子？之后，那我们就会在这边帮他输冲，这样子。嗯，了解。嗯，谢谢。好，那这边菜单我再拍一次，这边就比较清楚，可以按暂停键看。其实这边的餐点分量也蛮足的。然后最特别的就是有这个新拉面啊，有兴趣朋友可以试试看，边吃拉面边配咖啡，还蛮特别的。好，那这边就是红茶、热茶、水果茶、可可、牛奶系列。好，那这边就是咖啡的部分。好，那这是这一间咖啡店的名片，就叫做费雪咖啡，然后地址在新北市新店区安坑路二段221号。好，那刚刚讲说这个这边的族群蛮多是这个退休的朋友哦，那有兴趣的话可以来这边喝咖啡，跟老板娘聊聊天，哎，跟店长聊聊天啊。那过来就祝你喝得开心跟吃得愉快，拜拜。